一声叫一声，风雨的羔羊不断的叫声，叫我一个苦命的心，流浪世事无主的国家，那万里光辉的心。就是今天你同在，你可有听见无？故乡的叫我的。叫一声，叫一声，风雨的主爱盼望的叫声，叫起我那可爱小美丽，忘了本心的心的国家，你踏青永永记。将来有了一天地，你可有听见无？故乡的叫我的。叫一声，叫一声，可爱的故乡思乡的叫声，风雨把思忆伫叫袂去，会当体我到底有几啊？用环境不顾自身。我在轮回是不离，你可有听见无？故乡的叫我的。我发个马西大家，然后看一下主币把它做一下，谢谢大家。大众请起立。感谢蔡讲之慈悲，前道一鞠躬，坤道一鞠躬。我这2点报告，第1点是咱前后准备点心，闭班了咱一人摕1份。第2点就是等下咱闭班了，收来经过一人摕1粒饭，会咱食平安。今仔班到这结束，祝各位前贤身体健康，欢喜充满。现在咱来闭班。新义神元山义和圣堂合成单位108年度起回班圆满闭班，感谢上天慈悲，前道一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感谢两师慈悲鞠躬，感谢讲师慈悲鞠躬，坤道一鞠躬，再鞠躬，3鞠躬，感谢两师慈悲鞠躬，感谢讲师慈悲鞠躬。现在咱做伙上神棍。
咱做伙时间，向五角母行3公里，前到1公，再1公，3公，支架前的1公，支架部前的1公，支架两是1公，坤到1公，再1公，3公，支架前的1公，支架部前的1公，支架两是1公。我们开始。